松树下，高枕石头面，山中无里日，寒尽不知年。偶来松树下，高枕石头眠，山中无历日，寒尽不知年。隐士闲游到松树下，困了就枕着石头睡了，常年隐居在深山中，已经没有了时间概念。冷天过去了，不知道又是哪一年来临了。来松树下，高枕石头眠，山中无里日，寒尽不知年。